哎，哎，哦，累死我了。现在是早上的7点多，昨天晚上赶制了一夜，终于把当年在特种部队训练时候的器材以1:1的形式打造在了我的鬼脸岛上。因为我想进行更加专业的训练，那么现在我准备试一下这些器材，看看能不能找到特种部队的感觉。第一项3米跳，哎，需要在1米的助跑板上起跳到前方的3米跳台，考验的是大腿的弹跳力。第二项跨力跳，需要在跑步的过程中迅速反应，一步跨过前方的障碍物，考验的是反应能力。第三项障碍物穿梭，需要在极窄的环境下穿梭过去，且身体不能触碰到旁边的障碍物，考验的是柔韧力。第四项跳台翻越板，需要在连续的5个障碍物面前，以普通奔跑速度的2倍快速的通过所有跳台，考验的是臂力和腿部的力量。现在熟悉了一遍这5个项目之后，我准备把它们再过一遍，好好的锻炼身体各方面的体质。哦，又锻炼了一圈，身体有点累，我打算练习一下枪法，再提高一下我的射击准度，找几个物体充当一下我的目标。这个椰子不错，打下来 ，nice， 还是树上的鲜椰子好打，把椰汁喝了。再把椰子打开，吃点椰肉补充一下。嗯，香脆可口。刚才的枪法训练让我的子弹消耗了不少。我现在面临着一个特别大的问题，当时东木走的时候并没有给我留下制造子弹的方法，枪支没有子弹可就失去了它的意义。那么这样的话，我只能问一下这个外星人了，刚好再问问他那个监控系统的事情，看看他有没有办法帮我毁掉这个破玩意儿。去给发电机加点油，拿个空油壶把油接满。给发动机加上，启动试一试。太好了，看来他还在这里。小伙子，你他妈还记得我呀？距离我们上次见面可有一个月了吧？我让你帮我的事情处理得怎么样了？那事儿你别管了，我正在给你想办法。现在我是遇见麻烦了，在我的手表上发现了科学家安装的监控系统，我每天的一举一动都在被监视。这个玩意儿你有没有办法帮我毁了？放心，你要什么好处我都可以给你。哈哈哈，你手表上的事情其实我早就知道了，那个监控系统是地球上的科学家研制的最新智能科技成果，那其实是一个监控芯片，可以窃视并听取你的一举一动。虽然那个东西对我们星球人来说并不是一件难事，但是我在地球上度过了3000年，身上的能力已经消失了很多，现在并不能帮你把它毁掉。那该怎么办呀？我要是一直被监控的话，也不能安全地把你送回家呀。小伙子，你是在威胁我？没有没有，我只是想让你帮我想想办法。好吧，看来我又不得不跟你说一件事情了。其实在这片海域的西南方向还有一伙其他的外星人，他们是在我之后来到这里的，大概是2000年前的事情了，具体是什么原因我不太方便透露。不过我知道他们的星球是专门研究这些高端的电子设备，你可以去找他们试一下。哎，本来关于他们的秘密我是不想告诉你的。好吧，我知道了。那他们大概长什么样子呀？又是哪个星球的人呢？
这个就是你自己的事情了，我只给你提供一个方向，西南方自己探索去吧。好，既然这样的话，那我就知道了。可是今天其实我还有一个问题想请教一下你。还有什么事赶紧说。我现在获得了一把 AK-47 自动步枪，可是没有子弹，我需要大量的子弹，然后更方便我去探险，想知道你能不能帮我搞一点子弹，或者告诉我炼制的方法也行呀。 AK-47 那玩意儿也能算枪？简直就是垃圾。这个枪在地球上已经算是一个很不错的武器了，不知道你有没有什么方法可以帮我搞点子弹。好吧，那我就帮帮你。制造这种子弹其实特别简单，但是需要你自己找点材料。地球上的热武器大部分都是通过火药来产生威力的，所以你首先要想办法找到火药，还有你们的粘土矿和钢板，这三样东西你收集完毕之后，把它们放到一起，在一个超高温的熔炉里面，我就可以施法帮你炼制出子弹，但是需要72小时。行，好的，材料没有问题，我可以找到。那你到时候一定要帮我呀。没问题，去吧，熔炉打造好之后我帮你炼制就可以。那我就先睡觉了，下次见，小伙子。哈哈哈哈。